美综合报道，南韩女神和志愿的弟弟全泰秀本名田泰穗，日前京城轻生，得年33岁。和志愿得知弟弟噩耗后，立即将行程全面取消，以丧主身份守在弟弟的灵堂。他稍早在 IG 上传弟弟生前惨笑的合照，令人格外鼻酸。全泰秀的昨日一早出殡，据韩媒报道，贺志远难忍悲痛，数度泪崩。今24，他在 IG 上传姐弟合照，两人在照片中笑得非常开心。贺志远写道：“我最爱的星星泰秀啊！”字里行间流露出对弟弟的爱。另一张照片则写上弟弟名字的图画，上面还有星星与太阳相伴，并称弟弟全泰秀是美丽之星。网友纷纷安慰和志愿要坚强加油，星星去天上了。全泰秀生前受忧郁症所苦，多年无法走出，2014年在帝王之女首百香饰演陈武功一角后，一直没有推出新作品，没想到今日竟成了他的遗作。自由电子报关心您自杀不能先决问题，勇敢求救并非弱者，社会处处有温暖，一定能度过难关。全泰秀左与姐姐和志愿有生前合照，翻摄自和志愿 IG 和志愿在 IGPO 出弟弟全泰秀的名字，并说是美丽的星星，反射自和治愈爱情。